同学们，你们好吗？啊，穿着花衣服的崔老师又来跟大家分享词汇了。今天我们是两个词汇，他们是迟迟和迟早。迟迟，它的意思是行动完成的时间比必要的或者比我们原来预想的要晚，它表示的是时间长或者这个事情拖得很晚。我们看这样的一个例句，别人都开开心心地进了校园，我却在校门口迟迟不肯进入。那就是我在学校门口啊，耽误了很长的时间，比我完成必须要进校门的这个时间啊晚，那用迟迟。第二个例句，斜阳未落时，余晖伴着热情的火烧云，浮云悠然回转舒展，暮云迟迟不肯归去。这个句子非常的优美啊！之前的视频里崔老师选的句子都是呢相对比较简单的，但是这个句子我非常喜欢啊，它是描写了我们夕阳西下时候云的情况，暮云就是指我们的夕阳照耀下的一些云彩迟迟不肯归去，那就是这个美丽的景色它仍然在天空中停留啊，时间拖得比较长。下面我们来看迟早，迟早其实跟英语那个 sooner or later 是一个意思啊，早或晚，早晚，那我们是指时间不一定过得快或慢，但是一定会发生。我们看第一个例句，拖拖拉拉的坏毛病迟早会让他吃苦头，他有这个毛病，总有一天他会在这个问题上啊吃到苦头。那第二个例句，该是你的迟早都会是你的，若不是你的即使强留也留不住，这是中国的一个比较传统的哲学思想，就是我们的命运有的时候是固定的啊，你命里面有的你迟早总有一天你会得到，但是如果你的命运没有给你这样的事情或者是财富或者是好的事情，那你怎么样去努力也有可能达不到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先分享到这里，下次再见。